老大，你猜《植物大战僵尸二》里面有多少株是动物的植物？动物的植物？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就是像动物的植物，比如龙喉草，它就是一只恐龙。哎，怎么说嘛？还有小蛙呀，金蝉菇。你等着，我告诉小蛙姐去。闭个胆！今晚我吃炸鸡，你吃鸡屁股。不要啊！那植物里的动物和僵尸里的鸡，谁更厉害呢？总共有90只僵尸鸡，首先上场的是虎头菇。小外套，虎头菇是什么动物呀？当然是大老虎了，就像小蛙一样，母老虎太可怕了。你等着，我告诉小蛙姐去。闭个胆！那什么，老大，虎头菇的攻击好厉害呀！接下来就是重头戏了，我的小蛙上场，母老虎肯定能赢了。青蛙大战90只僵尸鸡。等等，这看起来有点困难。老大，小蛙姐姐，我的小蛙呀，小蛙。真的逊呀、啊！下一个猫尾草，哇哦哇哦！果然猫咪要比青蛙厉害。Victory！ 下一个齐天大圣孙悟空，以后他是猴子。孙悟空对付90只僵尸鸡，应该轻轻松松吧。棒和小猴子一起杀鸡，这效率杠杠。第五个鳄梨，鳄梨看名字就是鳄鱼。哎呀，老大，他放了个大招就被僵尸鸡突围了。Nope。 那再来。Defeat。 再来一遍。Defeat。 Oh my god。 下一个植物有大钳子的狂风草，是大螃蟹狂风草。螃蟹比鳄鱼厉害啊！老大，它的钳子可以来回攻击。Victory！ 击成功。下一个植物火龙草，龙族的植物，呵呵，肯定没问题。怪你把他奶死了。老大，你干嘛？这次换雷龙草。雷龙草不会比火龙草还逊吧？我才活了11岁。小鬼头，又是你，又把他奶死了。你干嘛呀？这次换冰龙草。难道冰？闭嘴！小鬼头，都是你又死了！你干嘛呀？我都没说。不过老大，不会他们龙草家族一起杀鸡都杀不死吧？试试就知道了。事实证明 PVZ 里的龙不如鸡，龙草输了，还有一个龙猴草呢。龙猴草对决90只僵尸鸡，开始。完蛋，龙猴草也被吃了。都怪你小鬼头，奶死了。哼，就知道欺负我。老大，植物鸡杀僵尸鸡呢？同样是鸡，那来试试吧。火鸡投手大战90只僵尸鸡。
victory. 火鸡投手胜出。下一个植物，野兽猕猴桃。植物大战僵尸版的六耳猕猴，那是猕猴桃厉害，还是野兽猕猴桃更强呢？测试一下便知。老大，野兽猕猴桃也好强啊，简直就是六耳猕猴和美猴王不分胜负。好，通过测试我得出一个结果，僵尸鸡大于小蛙，小蛙大于龙系植物。嘿嘿，老大，我告诉小蛙姐去。你敢？小僵尸们还知道有哪些像动物的植物呢？